今天是2025年8月13号，我们的讲师张志强团长已经来到线上，那我们直接来邀请志强团长来为大家开讲。志强团长，请。大家好，伙伴好。伙伴好。我今天跟大家来介绍一下生态保育哈，还有放烟火。那个我先把这个画面关掉，然后来这里哈。OK， 这样大家都有看到嘛哈？有的。OK， 晚上好，各位亲爱的童军伙伴，很高兴今天能够跟大家在这个线上空间来相聚。我是神门团的总教练张志强。首先，我要感谢大家拨出宝贵的时间来跟我们来讨论。我知道这很不容易哈，这个时间繁忙生活。那我今天要分享一个主题，就是生态保育从生命起源到永续行动。也许我们会觉得生态保育是一个很宏大的议题，离我们的日常生活很远。但我想说，其实它跟我们每一个人，跟我们每一次的户外活动都息息相关。这份简报呢，我就希望能透过这次的分享，我们一起来思考，我们为什么要谈生态保育？这个地球的生命是如何起源的？以及身为童军的一份子，我们能为这片土地做些什么？好，以下我就开始喽。我们为什么要谈生态保育呢？这不是一个遥远的学术议题，而是跟我们每个人都息息相关。我从3个面向来跟大家分享。一，这是一个前所未有的危机，我们必须正视地球正面临着前所未有的气候与生态危机。最近这么多的台风也是这个气候危机哈。这些危机已经不再是未来式，而是现在进行式。第二个呢，就生物多样性的流失，许多物种正处于灭绝的边缘，而人类活动是造成这一切最大的影响因素。当一个物种消失，那带来的不是单纯的数字减少，而是整个生态链的断裂，生存的关键。这是最后也是最重要的一点，生态保育它是关乎到我们人类的食物、水源、健康与最终的生存。这场保育行动是为了我们自己。左边这张图呢，呈现了我们地球目前的一个危机状态，想用这个画面来提醒大家，我们其实没有什么时间可以浪费了。我们一开始呢，我们先回到地球生命的起源来探索一下。地球大概在38亿年前孕育出了最早的生命形式。这些原始生命呢，那可能是微生物例如古菌细菌。它们怎么出现的呢？主要有2种理论。第一个是地球自身的条件发生的，例如在海底热泉，或是有机汤理论。有机汤理论目前好像觉得比较不大可能外来有机物，这是认为生命有可能是从陨石把有机物带到地球。目前好像是有发现了彗星经过地球的时候是有可能把有机物带到地球来的。接着在25亿年前，蓝绿藻发展出了光合作用，这是个关键的里程碑。他们把氧气放入大气层里面，引发了大氧化事件。在这之前地球的大气层是没有氧气的，所以有生命存在，可是他们是不要氧气的。从这以后呢，这些不要氧气的生命呢，他们就受到氧气太多的影响而几乎灭绝了，这样生下了厌氧性细菌。那这个事件那像大氧化之后呢，就是为后来我们现在熟悉的世界建立一个坚实的基础。透过这段历史呢，我们可以看见地球的生命它不是一触可及的，而是经过了数十亿年的漫长演化。这也提醒我们，每个物种它的诞生都来之不易，我们更应该珍惜和保护
这份得来不易的生命多样性。地球的生命起源之后目前的地球的生态圈是如何运作的呢？这张投影片为我们勾勒出一个完整、一个在现代完整的生态系统。它主要有4个关键。第一个是生产者，主要是植物，它们透过光合作用将太阳能转化为化学能，是这整个生态系能量的来源。消费者主要是动物，它们透过消耗生产者或其他的消费者来摄取能量。分解者主要是真菌和细菌，它们负责处理死亡的有机物，将养分分解后回归土壤，让生产者可以重新利用，形成一个循环，平衡维持。这个是我们生态圈能够稳定的一个原因这个捕食与被捕食的关系，维持着族群的数量平衡，防止物种的过度繁殖。过度繁殖是会产生灾难的，我们后面会讨论。生态圈中的每一个环节都紧密相连，如果单一物种灭种，就可能引起连锁反应，例如蜜蜂的减少就会导致植物的授粉困难，进而影响食物链的运作。我们人类虽然站在食物链的顶端，但我们的生存也是完全依赖这个生态系统的基础来运作。因此，保护生态系统就是保护我们赖以生存的环境。我们现在来讨论一下地球的历史上曾发生5次重大的生命灭绝事件。这对我们今天的生态保育有重要的启示。我们一起来回顾这5次地球历史的伤痕。第一次是在奥陶纪末的时间，大概是4.45亿年前。这场灭绝事件中，约85%的海洋物种消失了。可能的原因是全球的气候巨变、冰河期和海平面下降。第二次呢，是在泥盆纪的晚期，这个约3.7亿年之前，这时候约有75%的物种灭绝，主要的成因是包含海洋缺氧、气候变化和火山活动。第三是二叠纪末，这是2.52亿年前，这是地球史上最严重的灭绝事件，超过96%的海洋物种和70%的陆地脊椎动物都消失了。可能的原因是西伯利亚大规模的火山活动，释放了大量温室气体，导致全球变暖、海洋缺氧和酸化。三叠纪末这大概是2亿年前，这次事件是有76%的物种灭绝了，主要也是大规模的火山活动引起的气候变化和海洋酸化所导致。第5个是白垩纪末，是6600万年前，这场灭绝事件最为人所知，导致了恐龙的灭绝。起因是一颗小行星撞击地球，引发了气候的巨变和生态系统的崩溃。这5次大灭绝提醒我们，地球的生态系统并非牢不可破，即使是曾经主宰地球的物种，也可能在瞬间或短时间内消失。透过这5次大灭绝的历史，我们能得到一些重要的启发。每一次大灭绝都是旧生态系的崩溃和新演化阶段的起点。恐龙的崛起是因为前一波生物灭绝了，而哺乳类的兴起则是因为恐龙消失了。演化它本身并不是稳定的，而是经历灾难或重建的过程。然而，我们现在面对的是人类活动造成的第6次大灭绝。这次灭绝呢，这是在悄悄的发生中的时候，我们要一句话来送给大家，也是这场简报的核心思想。我们不应该只是见证下一次的灭绝，而应该是改变历史的一群人。
OK， 我们再延续刚才的话题，在这张投影片，我们将深入探讨一个具体的灭绝事件：为什么泥盆纪晚期会发生海洋缺氧？这场灭绝事件并非突如其来，它是由一系列的生态变化所引发的。第一个，这个时候是植物第一次登陆，然后大量的登陆，在泥盆纪时期，陆地植物开始大规模的生长。当这些植物的落叶和腐殖质被冲入海洋后，造成海洋中的浮游藻类大量繁殖，也就是我们常说的优氧化。河流的和池塘的优氧化我们都知道了，但是整个海洋都优氧化这个事件，我们目前没有经历过。但是我们可以去想象，都会造成什么呢？海洋都整个缺氧了。当这些大量的藻类死亡还有下沉后，在分解过程中会消耗海洋中大量的氧气，导致海洋缺氧，甚至厌氧的状态。既然在软化会导致海洋分层现象，这个分层呢就会使得表层跟深层的海水交换会减弱，减弱之后呢，氧气更就没办法有效的进入深层水域了。这个海洋分层现象呢会加剧缺氧问题，导致深海的氧气越来越少。这一场就称为慢性的海洋窒息，主要受害者是海洋生物，特别是珊瑚礁群、碗足动物、苔藓虫和鱼类等。全球的珊瑚礁生物生态体系呢几乎因此而崩溃了。泥盆纪的灭绝事件呢，它提醒我们，其实看似无害的变化，例如说植物就这样登陆了，感觉上生命还因此更加繁荣了，但也可能因此产生连锁反应而造成巨大的生态灾难。这场灭绝它不是一场突如其来的大灾难，而是一场由植物兴盛与气候变化引发的慢性海洋窒息。那也许有人会问，为什么泥盆纪植物兴盛会导致灭绝，但后来的植物兴盛却没有呢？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答案就在于生态系的演化。第一个，我们先看陆地植物它的作用。在泥盆纪时期，刚刚有提到植物它首次大规模的登陆，那时候的陆地生态体系还不成熟，没有能力有效的分解大量的有机物和营养源，就像地球它第一次遇到森林，还没有学会如何处理植物的残骸。第二点，我们就是木质素它是难以分解的，在泥盆纪的植物开始出现木质部，就是乔木这些有木头的这样普遍的树木，这个有出现木质部后，植物就可以长得更高了。但是呢，那时候地球上的真菌还有微生物还没有演化出足够的能力来分解这些木质素，这些难以分解的有机质残骸呢，最终就被大量冲入海洋，使得海洋缺氧问题更加严重。生态系统演化，它演化就随着时间的推移，地球的生态系统它就逐渐演化出更稳定的分解者和循环者，例如能够分解木质素的真菌，能够吃腐烂物的节肢动物，以及更健全的土壤层和微生物群落。这些在现代看起来微不足道的各种细菌、节肢动物、土壤，因为它们的产生，才让现在的生态系逐渐的稳定存在下来。这个共同形成一个完整的陆地食物链和物质循环系统，有效的循环养分，并控制了优氧化。从这个例子我们可以学到，生态体系的稳定性它是需要时间来演化的，这个时间常常是用100万年来计算的。如果我们人类的活动速度远超过生态系统的自我修复能力，就会像泥盆纪时期一样，引发难以想象的灾难。谈到生态保育，我们常常会讲到化石燃料。化石燃料的产生呢，其实跟远古生命的消亡呢，有着紧密的关系。首先，我们看煤的形成。
煤炭主要是在石炭纪的时候形成，这个时候是在泥盆纪末期大灭绝之后，那个真菌也还没有能力来消化木质素，已经灭绝之后，植物重新开始繁盛起来，当这些大型森林枯死，又没有木质素消化能力，它就堆积起来，然后又缺氧，堆在一起，那个时候很普遍会有那种湿地沼地，然后慢慢就会形成泥炭，那经过长时间的压力与热力作用，最终才会转变成煤。因此，泥盆纪末期的灭绝事件为煤层的形成铺平了道路。石油的形成呢？石油的来源是古代海洋中的浮游生物，例如藻类，当它们死亡后呢，在无氧环境中被迅速掩埋，就是在海底，无氧，经过千万年的演变，最终形成石油。所以这个很熟悉，这跟二叠纪、三叠纪的大灭绝事件有关。那时候大量的海洋生物死亡，沉积到海底，然后又缺氧，它们就是形成了现代的石油。所以我们可以说，每一滴石油、每一块煤都是远古生态的遗体，它们的存在甚至可以称为大灭绝事件的警告。我们过度仰赖这些来自远古的遗产，也会导致现代生态系统的负荷剧增。这些都是把碳给锁住的，这些遗产，他们在海底，他们在陆地底下的煤还有石油，他们就锁住当时的碳。那现在我们再把它燃烧，就是把这些碳就变成二氧化碳，重新释放为大气去了，这就是危机的所在。延续之前的讨论，这张投影片这张告诉我们，在这5次大灭绝中，我们能学到什么，以及应该如何来守护地球。这里我总结5个重要的提醒。提醒1，生物的繁盛它不是永恒的。白垩纪末期的陨石撞击，让曾经主宰地球的恐龙在短短几年内就消失无踪了。这提醒我们，人类并不是例外，我们所仰赖的生态系统也可能瞬间崩溃。因此，我们需要认识地球的脆弱与无常，并培养风险意识与危机感。提醒2，气候变迁的毁灭力。在二叠纪末期，大规模的火山爆发，释放出大量的温室气体，导致全球暖化和海洋缺氧。不过，我得提醒大家，就是这大规模的火山爆发，在当时是持续了100万年，才会造成这么严重的事情。这场地球史上最严重的灭绝事件，但超过90%的物种消失。这告诉我们，气候变迁它具有毁灭性的力量。所以我们必须从自身做起，节能减碳，并支持永续能源。这些都不是口号，当然在执行的时候也不能让这些变成口号。提醒3，海洋是最先的受害者。我们可以看到这几次大灭绝，除了那个陨石撞击之外，海洋都是最先的受害者。泥盆纪的末期发生了大规模的海洋缺氧事件，而在三叠纪末期则有大量的海洋生物灭绝。这些历史告诉我们，海洋往往是生态灾难中最先受到冲击的受害者。因此，我们需要成为海洋的守护者。初步呢，我们可以从海洋净滩或者进行公民科学监测等行动来开始。提醒4，多样性它是生态保险。每一次大灭绝之后呢，物种那需要数百万年的时间才能恢复到原本的多样性。物种的灭绝是一种不可逆的风险，也不可逆的损失。这让我们理解到，多样性它就像是生态系统的保险。我们需要保护栖地，拒绝非法野生动物交易，并支持在地的保育行动。现如今，
物种灭绝的速度比过去的自然灭绝快了数百倍。这不是历史，而是我们正在创造的未来。目前物种灭绝的速度比自然背景速率高出数百到3000倍。全球自然栖地的面积也大幅减少了70%。而这场大灭绝的主要驱动力就是我们人类的活动，包含了栖地破坏、污染和气候变迁。我们人类在工业革命之后排出的二氧化碳，跟刚刚100万年火山排放的二氧化碳的速率比起来，我们是单次排放速率的1000倍。所以当时100万年会造成的后果，我们除1000， 100多年是吧？还是1000年，就会造成一样的毁灭性结果。接下来我们把角度呢从宏观的地球历史拉回到我们正在经历的当下，特别是探讨海洋微生物所面临的严峻挑战。海洋微生物虽然看起来很小很微小，但是它们是地球生态和碳循环的至关重要的部分。然而人类的活动对它们造成巨大的威胁。其中有很多个现象。第一个，我们讲的微生物群落的失衡，因为污染还有化石燃料的排放，海洋微生物的组成呢就开始改变了，造成群落的失衡，进而威胁到全球碳循环非常重要的海洋碳泵的功能。所谓海洋碳泵，就是这些微生物它们在行光合作用的时候，会在海洋的表面捕捉到二氧化碳。然后等它们死完之后沉积到海底，把碳给捕捉存放下来，这就是海洋碳泵，是地球一个非常重要、维持我们气候的一个重要因素。第二，海洋养分的污染，还有死区的扩张，河流将过多的养分带入海洋。我们刚提到河流过度污染我们的那些厨余或清洗的这些东西，它其实是一种营养物。这有机质就是营养物了，然后河流如果没有好好保护，它就会发臭，这就是形成越厌氧，以这些东西流入海洋，就会造成沿海地区也被这些河流的这些过多的营养物的影响，把它的氧气给耗尽，我们可以称这个叫死区。这些区域呢，会严重影响水生生物的生存，并且面积正逐年在扩大。再过来，我们提到海洋软化还有缺氧的扩增。全球软化呢，加剧了海洋热浪与分层现象。我们现在知道日本附近的海面温度好像到40度了。分层刚刚有提到那个分层现象，会阻碍了氧气还有营养补充，导致深海会长期缺氧，会破坏整个生态系统。过来我们提到海洋塑胶微粒的生态危机。塑胶垃圾它会形成一个塑胶圈，这是漂流在海洋上，形成的面积非常庞大。它不仅会吸附病原菌，还会改变原生微生物的部落群结构。这些微粒呢，它们可以携带有毒的化学物质和病毒或细菌进入食物链，影响所有生物的健康。过来，我们提到未知物种还有生态韧性的下降。尽管我们在科学研究上，发现了许多新的海洋微生物，但是全球物种的多样性仍然受到这个污染还有环境变迁的威胁。整个的受损呢，会影响到生态系的气候调节和养分的循环功能。在最后呢，强调一点就是，海洋微生物它绝非微不足道。它们是地球生态和气候系统的重要部分。当它们受到破坏时，海洋的碳泵功能、氧气生成和食物链的完整性，它都会受到影响。因此，保护海洋需要我们理解并尊重这些看不见的微小生命。看到这里，我们可能会觉得有点沉重，这些人类造成的第6次大灭绝，到现在我们认识的时候，其实已经有点严重了。但是其实正是因为我们意识到危机呢，
才有机会改变。以下几点让我们保有希望。第一个，微生物它的适应力呢，其实是超乎想象的。许多海洋微生物可以在极端环境中生存，例如深海热泉、冰层下、盐湖中，它们演化迅速，恢复力强。只要人类减少破坏，就能够迅速恢复。第二点就是，因为科学家已经知道这个事情了，所以全球的科学家呢正在研究如何透过微生物的富裕来重建海洋碳循环，例如释放藻类或有益的菌群。新的技术也能协助追踪污染源，阻挡塑胶微粒来进入海洋。经过这些各个国家很多人的努力，点滴累积起来，改变就由此开始了。减少一次性塑胶，持续永续海鲜，关注政策，还有我们手中的票，都是有效的方法。另外呢，还有提到公民科学计划，也会让一般人可以参与微生物的监测。这个行动呢，也吸引越来越多的青少年加入了。所以我们应该转念，这是人类重新学习跟自然相处的机会。我们正在为地球写下下一页的故事。我们要有个决心，这不是灭绝的时刻，而是重新理解并改写人类与海洋关系的时刻。过来我们就介绍一下公民科学。科学不是实验室的特权，而是每个人的行动方式。每一个公民都可以借着记录、收集各种的一些行动，可以参与科学的研究。这是可以帮助科学家的。我们常见的类型，例如说生物多样性，这个可以拍摄记录的动植物、昆虫、鸟类。可以使用 App， 例如 iNaturalist、eBird 这些 App， 它会帮助我们把各种物种你找到的地方，它存上去，它会把你的地点也标示，可以帮助科学家去了解各个物种在各个地区出现的情形。过来是水质还有海洋的监测，测量酸碱度、浊度，观察水中的微生物，记录海洋废弃物。最近我们统计总会有推动海废调查，就是这个记录海洋废弃物。这些还有可以参加现成的海洋公民的科学活动，做水样采集等等。我们也可以做气候还有环境变迁的记录，来观察云层、温度、雨量的变化。可以参加 Global Program 还有 NASA 的云观测计划。也可以做外来种的监控，协助通报入侵生物。福寿螺啦、小花蔓泽兰等，可与在地的自然中心合作。过来呢，是资料标记与分析，协助标记照片，分析声音、判读图纸，这也是有网络平台。目前台湾又有一些在推动的例子，第一个是例如说 iNaturalist 台湾，这是自然科学博物馆来发起的，透过手机拍照上传。可以自动辨识物种来建构生物地图。另外一个像海洋公民科学，这是海洋保育署它有推动的，包含海漂垃圾、鲸豚、藻礁、珊瑚的观测行动。第三个是关心藻礁公民的监测计划，这是有学者还有 NGO 一起来发起的，结合社区的志工跟学生。进行长期水质与生物调查。这个有是 Global Taiwan， 这是教育部的自然司，还有跟 NASA 合作。这些是以前就在推动，但是现在是不是还持续的继续，并不确定。这也是台湾在推动这个公民科学生态保育的一个常见的困难。就谈推动几年，然后因为主事者更换，这个活动就不了了之了。所以从下而上的反而是比较好的，能够持续性的活动。那我们怎么开始呢？从童军团或学校的角度来看，科学它并不是实验室的特权，是我们每个人都可以去做行动的。
第一个就先选择主题和问题，选定你感兴趣的项目，河川污染啊、特定鸟类啦、藻类生态啊、海洋废弃物，这是你们团或你们学校能够附近能够做，还有自己觉得能够执行的任务。了解现有平台与合作单位。为什么需要寻求平台与合作单位呢？这可以让我们在进行这个活动的时候，感受到我们不是孤立无援的，然后有资源，然后可以透过平台跟其他有同样志趣的人来分享，然后从规划、观察、记录流程，设计简单明确而且可长期进行的记录流程。这个呢，有平台跟合作单位也可以从那边获取资源来学习怎么做记录。然后最好要设立一个分享与成果发表机制，透过投稿、简报或者是强报或者是社群账号分享那研究的成果，这是也是很重要的。这会让参加的伙伴有成就感，知道他做的事情是有帮助的。未来就是培训与反思了。就看刚才讲的，这几年后这活动就不了了之。要避免这个现象呢，就是要培训，不断的培养后续的人才继续持续下去。这个事情要长期去做的设计观察者手册、讨论记录表，把统整学习成就这个就是反思的步骤了的统整学习成就，这个也是最后统整起来，这是很重要的一个过程。我们举2个小方案呢，就是第一个就是例如说我家溪流的微生物变化，每月1次采集附近溪流的水样、温度、浊度、酸碱值，然后简单的显微镜来观察有没有什么变化。工具就显微镜、手机拍照和记录表，这可以学习了解污染指标、微生物与水质关系。这个每个团大概都能做到这件事情。那过来呢，第2个，例如说找出社区常见的外来植物与昆虫来记录数量与分布，也可以利用工具来做。这个可以学习本土与外来物种的差异，还有了解外来种对生态的影响。这也是一个有不错的小题目，然后有大班义的设计。最后我们可以总结一下保育是我们的行动责任。第一个，恢复和保护栖地，这个我们可以做的就是参与植树、净滩、资源回收的实际动作来做。第2个呢，减少碳足迹与污染，这个可以做的就是节能减碳，还有减少塑胶使用，还有支持绿色能源。第3是教育与社区的参与，在营队或团或学校里面加入生态学习内容，以行动感染家庭与社区。每一段历史呢，它都藏着自然的教训，每一个物种的消失都是对我们未来的警告。生态保育它不只是自然课，而是一种生活态度。从认识开始，从现在开始，为人类播种希望，为下一代守住未来。谢谢大家，我今天的简报到此结束。好，我们非常谢谢志强团长今天在这边给大家的分享。好，那我们一样依照惯例，我们这时间点呢，我们先来合影。那合影完了之后，我们待会时间要开放给大家来做 Q&A 的部分哦。好，那现在我们来，志强你这边投影片帮我先关掉，那我们来邀请大家把镜头打开。OK， 好了。好哦，稍等我一下哦。好，那各位伙伴，你们的镜头都开好了吗？不要拍照喽。稍等我一下哈。
起来 OK 咯。那我们谢谢各位。那谢谢观赏贝学院讲座，喜欢请按赞、订阅、分享，请给我们鼓励及支持。